电影一吻定情，改编翻拍自电视剧《恶作剧之吻》。不止主角王大陆、林允演技吸睛，就连主题曲和配乐也引人注目。电影原声带上架之后，由徐佳莹献声的主题曲《真的傻》夺下线上音乐平台冠军。其他歌曲像是郭书瑶和大陆歌手刘仁宇唱的歌曲也都榜上有名。徐佳莹，真的傻，我喜欢你，我是真的想一辈子赖在你身旁。经典故事《恶作剧之吻》首次登上大荧幕，主题曲找来金曲歌后徐佳莹献唱。徐佳莹，真的傻，可是我真的傻，才害你暗淡了光芒，感谢是你，美好了回忆。徐佳莹唱出暗恋者们为爱而傻傻付出的心声，感染着每一位曾经喜欢过也勇敢过的人。电影上映后，主题曲也跟着传出好评，现在更登上线上音乐平台排行榜冠军。同样是这部电影改变以往撒娇唱腔，郭书瑶用全英文演唱，可以说是全篇配乐歌曲中的甜蜜担当。除了献歌喉，她也在剧中现身客串，演出恰北北护士长，而林允则是她手下的实习护士。不止台湾歌手刘仁宇，心跳的证明，那些回忆很清晰，谁都不能否定的猫，100个不喜欢你的方法，100个不喜欢你的方法。大陆歌手刘仁宇轻快甜蜜唱腔，让人感觉到片中主角的怦然心动。还有大陆2人团体的猫，唱出清新纯粹的温暖，有着满满的治愈力。电影上映连带着让原声带获得好口碑，成为音乐排行榜的大赢家。